主席、杨副市长、所有与会首长、媒体记者朋友们，大家早。本府第402次市政会议，会议开始，恭请杨副市长致辞。各位同仁、与会的首长，大家早安，特别是我们所有媒体的朋友，大家快乐。那么市长呢，因为赴英豪考察，所以为了我们的交通循环经济，那所以呢，我们为了针对永续城市、洁净能源呢、循环经济等领域的一个城市交流，所以持续打造我们台中市成为低碳城市。那么市长呢，在昨天9月2号率团前往英国跟荷兰来进行市政考察，所以今天由本人代为主持市政会议。那么为了整治我们的空污，本府呢以先公后私、先大后小的政策，让今年上半年的 PM2.5 浓度呢可以大幅的改善2.2毫克每克，那么展现了我们良好的一个成果。那么市长此行呢出访英荷，预计将拜访英国，针对于商务、能源和产业战略部，那交流空品改善对外之外呢，也将前往荷兰阿姆斯特丹市郊的循环经济园区 Park 团体，针对于永续生态政策的一个探讨交流。此次的出访将成为未来我们台中市政府施政的养分，加速城市的一个建设。那么同时呢，我们全力的要推动水南经贸园区的各项的建设。水南经贸园区可以说是本市极为重要的钻石宝地，市长上任之后呢，积极的投入各项的建设，除了一再研制的国际会展中心在今年的3月份动土，胡市长时代开始推动的台中绿美图也将于这个月9月16日来开工。那么此外，对于作为台中城市的地标呢，智慧营运中心，我们市府更是积极以对，借由此次的市长出访英和的机会，除了将智慧园区城市规划纳入考察的重点，也将透过国外案例的一个考察呢，借鉴国外优良创客超商以及智慧大楼的案例，明确的确定推动的这个方式，打造成为本市指标性的这个建筑。那么我们在这边要给大家报告个好消息，本府上半年度呢，在政府里头的评比促餐投资约84亿元，绩效为全国第一。那么打造本市的活水经济也是市长最重要的政见之一。市长上任之后呢，本府积极的对外招商发展经济，依据行政院财政部的一个统计，本府上半年度累计达成5件促进民间投资建设案，投资的金额已达到将近84亿，包括了我们开设好事多台中2店以及停车场等市有土地多元的一个利用、历史建筑物的活化等等，荣获上半年地方政府招商绩效的第一名，特别给大家报告。那么展望下半年，我们还有3标地上权的这个案子，以及捷运绿线土地联合开发等招商案，我们也欢迎各界踊跃的来参与投标，活是我们的整个台中市的市场经济。好，下一个议程。专案报告，专题名称为双语教育，培养学生全球移动力，请教育局杨局长报告。副市长、副秘书长、各位首长、各位区长、各位媒体朋友，大家早安，大家好。接下来由教育局进行双语教育，培养学生全球移动力的专案报告。简报的大纲分成5个部分：前沿、政策规划、执行情形、未来展望、结语，最后面会有2部啊短的影片供大家来参阅。我们都知道，联合国特别强调永续发展的重要，重视关心全球议题，培养世界公民。也因此呢，
如何提升本市学生英语能力呢？可说是刻不容缓的重要课题。在国际 2.0 的时代呢，我们全球化在21世纪20年代，国际化跟全球化对于我们中小学的教育呢，已经产生另一波的重启。在这样的时刻里面，我们的2020并不会比其他的国家来得晚，因此呢，我们要做好充分的准备。首先，在政策规划的部分，分成六大部分。第一个，逐年增聘外师；第二，媒合私校资源共享；第三，加强双语师资培育；第四，落实双联学制；第五，成立国际双语实验班；第六，强化学生国际交流。就逐年增聘外师来讲，我们将会投入经费，增加授课外师比例，增进学生英语能力。第二个部分，媒合私校资源共享。因为目前台中市的外师人力并不足够，所以我们希望透过结合社会的资源，跟私立的学校、高中、高职来洽谈合作的模式，让我们私立学校的外师可在暑假还有课余的时间到邻近的学校进行英语教学，以提升本市学生的英语能力。等一下的影片当中就会有这样的产生。那么第二个部分是，除了在寒暑假之外，我们也希望在学期当中或者是节庆式的一种活动课程也能够融入。第三个部分是加强双语师资的培育，要培育全英语教学公费生，来充实国中小双语教学的师资。美国有一份教育报告书特别提到，过去的美国教育大家公认都非常好，可是后来为什么它会逐渐走向下坡？原因的主要的一个探讨就是，进入师资培育的师资生，他是来自于高中的后三分之一。所以如果我们看到这样的结果，后三分之一的学生去接受师资培育，我们怎么样去奢望他将来能够成为优秀的老师？也因此我们希望能够透过公费的培育来强化全英语教学的公费生。那第二个部分是鼓励成立专业的社群来推动双语教育。第三个部分是持续来办理各类的研习，提升教师的双语教育职能。第四个部分是落实双联学制，帮助本市的学生除了在台中市修习课程之外，他也能够经由到外国去修习课程，或者是在台湾能够取得对方的课程，他毕业之后就可以拿到两张证书。那么这张图片呢，就是我们杨副市长当时呢在主持跟台中二中啊，我们跟国外的学校签约的一个仪式。那么第五个部分呢，就是成立国际或者双语实验班。目前呢，长益高中在这个部分做得非常有成效，我们也希望有更多的学校能够来加入。第六个部分是强化国际学生的交流，我们积极跟国际的名校来签订 MOU 啊。那这个部分是今年到瑞士去跟几个学校签订合作的备忘录，他们都非常的重视，也希望能够跟台湾有进一步的交流。以上是从政策面，那么接下来探讨执行面，也是从上面的六大向度。第一个部分呢，是有关于要逐年增聘外师。各位可以看到，台中市现在是第二大都，但是我们目前在整个外师来看，我们还是非常非常不足啊。高雄市它未来每一年要增聘20名外师，那在这里呢，
我要特别谢谢杨副市长，还有我们主计长啊蒋公的大力协助，让我们109年可以增加外师，虽然还是不足，但是我们会持续的努力。那么第二个部分呢，是云端英语学堂，这个部分我们主要呢是配合啊 Tutor ABC， 让清水高中、新社高中、台中家商的学生，我们透过这样的示范，让他能够跟外师来进行上课，因为目前外师不够，但是我们一样要有配套的做法。所以在暑假开办6梯次，有1900人受惠，那么开学之后我们会再增加梯次，会有3800人受惠。那第二个部分是媒合私校的资源共享，因为目前我们私立的高中，他们的外师人数远远的多于我们台中市的外师人数，所以呢，教育局就希望来结合这样的资源，所以我们今年第一次示范，我们补助了49所公立学校，还有13所私立学校来合作办理，教育局就出这些外师的终点费。那社会的学生呢、啊，有8500人，那我亲自去看的我们第一场的场次，我发现学生的学习动机都非常好，所以这个部分我们也会持续的来办理。那另外就是有关于公费生的一个培育，在107年我们公费生只有6位，那么108年17位，但是109年我们有29位，因为我们的公费生他进去的分数，如果一所大学的一般的学生进去，假设他是58积分、59积分，就是过去这样的时候，公费生他进去，他可以达到72积分、73积分，当时满分是75积分，所以由此可以看得出来，你进去的数值越高，你将来培养出来的学生，他就有更好的数值。这也就是我们为什么要走向这个方向。另外就是专业社群，专业社群呢，我们希望除了老师，除了校长，我们更希望能够落实到社群之间的一种交流啊。那另外教师研习，教师研习就是我刚才特别提到，是今年台中市第一次办理有初阶、有进阶、有高阶老师的这个研习。我去看了现场之后，大概95%的老师，他的年龄大概都在35岁以下，这代表什么？这代表我们老师的可塑性是非常高的。当老师不能用过去所学的知识去教导现在的学生，去奢望他们能够适应未来的生活，所以我们必须要与时俱进。那另外一方面就是双联学制，目前我们做的比较多的是台中二中跟惠文高中。那么台中二中已经有32位的学生来参加这个计划，那么惠文高中明年也会启动。那在惠文高中的国际实验班，他现在有37位已经加入了啊。那我们希望呢，将来能够有更多的机会，有这样的一个平台，让学生能够拓展国际的视野。那长益高中，长益高中其实它只是一个社区高中，可是因为校长非常有心，所以呢，让学生有充分的享受到国际教育的一个环境。他最近也跟以色列有合作，所以呢，学生对外面的一种接触呢，那个视野就不断的打开。我们也非常乐观其成。那跟国际学生的交流，跟瑞士知名大学跟高中啊，我们有签订 MOU， 发现到我们所签订的 MOU， 我们所取得的对学生来讲，他们在奖学金或者是暑假的课程的优惠都非常非常的好，所以我们也希望今年办理之后，明年第二届我们希望效果更好，所以教育局也很希望明年能够提供给1到2位家境清寒，但是呢，他们是非常优秀，或许我们透过这样的一个出国机会，
改变他的一生，因为十年、二十年之后，他就是我们国家社会的领导人。那这次去瑞士，我们也碰到东海大学的教授，他的孩子也送去瑞士，还有两位在瑞士实习的学生，他们共同的心声就是，台中市的孩子真有福气，因为台中市政府还有台中市政府教育局能够主动去建构这个平台。那么接下来就是强化国际学生的这个交流。108年度有72校次，学生的人数1800，我们挹注的经费是1650万。交换学生目前有28位交换学生在台中市来学习。深度交流的互访，透过视讯，还有透过教学的研讨会，让本市的学生有更多的机会跟国外的学生有交流。刚才讲的是我们的现在，那现在要讲的是我们的未来。我们的未来，我用 KPI 的方式来呈现。第一个部分，逐年增聘外师。109年，我们预定是35人。110年，我们的目标是45人。111年，我们目标是50人。虽然在6都里面，我们还是排比较后面的，但是我觉得我们一步一脚印，一步一步的来努力。有的经费，有的预算，我们当然也要拿出绩效。所以在这里呢，也要真的再一次谢谢杨副市长，还有我们蒋工。第二个部分，云端英语学堂受益的人数，我们希望能够从3800、4000到4200，那么让孩子他能够不断的跟世界能够接轨。那媒合私校的资源共享，我们希望私校的结合的部分能够增加校数啊，那受益的学生数，我们也能够看到他们能够不断的有成长的机会。公费生的人数，109年我们52人，那么110、62、111、72啊，我们希望人数呢也能够增加。那么双语社群人数，还有老师的双语的研习的场次，我们也希望能够持续的来办理，而且要把那个绩效拿得出来。那双年学制，我们因为建立双年学制，坦白讲哈，并不是那么容易，但是我们希望能够来持续的来增加。那么有关于国际跟双语实验班也是一样啊，我们希望很踏实的来做，因为毕竟这是我们台中市的孩子。国际学生的交流的部分，签订 MOU 的部分啊，我们也是希望呢稳定的提升啊，还有出国交流的人数，还有交换学生数，还有国际姐妹的校数啊，我们都希望能够呢来做的啊，让学生能够受惠。那简单的一个结语了哈，就是我们希望台中市的孩子能够立足台中，接轨亚太，放眼国际，成为这样的一个世界公民。那么新课纲在今年的8月1号已经要实施了，我们希望能够达到整合核心素养，串接不同的教育阶段，来不同领域还有学科这样的一个课程能够结合，来培养具备全球移动力的人才。那么以下2部短的影片啊，供各位呢来参考。好，我们接着呢到台中来看哦。台中市的教育局为了提升国小学生的国际视野，特别举办了暑期英语国际生活语音的课程，针对台湾、英国还有埃及的民俗文化，还聘请专业的外籍老师来带领学生探索多元的生活化课程。外籍教师随着影片播放，边唱边动作教导学生学英文。台中市教育局为提升国小学生国际视野与世界接轨，特别举办暑期英语国际生活营，结合专业中外籍教师设计多元活泼课程，让参与学童们认识埃及跟英国等民俗文化，快乐学习英文。今年呢，举办了4个梯次啊，英语国际的生活营。借由这个机会啊，让孩子的他们可以啊，虽然不见得到过那个国家，
但是啊，他可以借过这样的一个活动呢，让他了解哎不同的文化，让学生哎学习到不止语言，还有很多各国的文化，而且可以拓展他的视野，对于国际教育以及文化理解部分，对学生是有很大的提升。可以交到很多好朋友，还有可以学到很多英文。外籍老师带领学生们学习手工制作埃及风味点心鹰嘴豆泥，从动手做中学习外国点心，也学习英语，透过轻松生活化的英语学习内容，激发学生学习国际语言，让他们提升国际视野，与世界接轨。人间卫视卢雄台中采访报道。以上报告，谢谢。好，非常感谢教育局的报告哦。在我们本市，现在我们379位校聘，我们有25位的外师，那么我们呢是比高雄市多一点点哦，所以我们继续努力，在市长全力的支持之下呢，我们在这边要请教育局积极的依照所定的 KPI。目标积极的这个扩聘任哦，我们现在的目标是109年35人，110年是45人，111年呢是50人哦。那每名的这个外聘老师呢，所需要的年经费大概是140万左右。那我们也请相关机关单位呢，要全力来协助，共同来提升学生的外语能力。啊，当然我们除了这个。聘任的外师之外呢，也要提升本市的英语教师他全英授课的专业基本这个能力，非常非常的重要，也是市长非常的重视哦。所以我在这边也请教育局继续的来推举办我们的英语教师成长研习营，精进英语的发音、听力还有写作等基本的能力训练，那让我们的优秀的师资呢，成为孩子学习英文的最重要的一个推手。此外呢，针对于我们学生的部分呢，我要特别请教育局积极的透过英语比赛的规划，还有英语国际生活营等方式呢，让英语的学习融入到整个生活当中，加速培养孩子这个国际竞争力。好，来，请王副座。好，谢谢主席、副市长、陈秘书长、赖顾问、各位首长、各位局长，大家好。这个时隔将近5年了，又第一次在这个我们市政会上发言，我仅提供个人的浅见啊，来到对刚刚杨局长所做的简报来提出建议。那我想在这个国际竞争的时代啊。这个提升外语能力，我想都是各国非常重视的。像我之前在蒙古服务，那个国家也是不断的在争取国际会议、国际赛事在那边举办，那也带动了这个全民，不止政府，全民来重视这个外语能力。
那我记得，事实上台中市一直以来对于外语，尤其是英语的提升，学生英语能力的提升也都非常重视。我记得我在十几年前当文化局长的时候，那事实上外教局的有一个这个英语推动委员会，我就是委员之一。那这个十几年以后，哦，我想这个教育局在提出这个报告，可见我们对于台中市对于这个提升外语能力是持续的在重视。那刚刚的这个报告里面，不管在政策面执行面，我觉得方向都很正确。那事实上我昨天晚上也特别，我先就这个提供的资料看了一遍，那我仅提供以下粗浅的建议供教育局来参考。第一就是说，刚刚副长也提到，在六都里面，我们虽然是说属于这个第二大都市，我们在国外都介绍台中，我都是第二大都市，可是你看我们的外师人数居然是倒数第二，而且25位，这个以我们人口数学校数来讲，那个比例真是非常的低。那像现在既然提出来，就发现这个问题，提出问题要来提出方法要来解决。那我觉得啊，就是说今年啊，虽然说没有这个编列预算，可是我是觉得说应该可以用找别的裁员，比如说你第二预备金以外，是不是第二预备金是不是也可以考虑？因为这种既然发现这个问题，就不需要是说往后推，然后明年啊后年这样，而且我觉得幅度也应该加大。我记得我们先是合并的第一年的时候，当时我们就发现了说，我们的图书馆的藏书量是偏少，所以当时连续3年每年就编列5000万给文化局去充值图书，就一下子就提升起来。那我觉得像这个问题，因为我们已经在很垫底，是不是说，而且这个教育我想是百年大计，对提升城市的竞争力其实真的是非常重要，是不是就是说今年先提升一部分，然后明年后年持续提升，而且我觉得恐怕那个幅度要大一点。那讲到这个，就是说 KPI 的定，我觉得也是在29页、30页这边也有点保守。像双年学制这个啊，这109年两校，110年两校，这样各一年两个学校，因为在做这个事情，事实上你要做，我想各个学校都是可以同时做的。不需要说一下只有两个校在提升，我是觉得说我们说不定野心可以大一点，让它提升的这个速度幅度都可以大一点。那另外最后一点就是说，我们在征聘外师的时候，我要提醒，虽然有注意，可是通常很多事情我们做了以后可能后来就会疏忽，就没有注意外师的聘任其实很重要，就是说不是外国人英语就讲得很好，或者说不是会讲英语就会教英语。所以我要提醒说，在征询外师的时候，我想对于他的这个能力，他的资历也要特别重视。以上是个人这个浅见，仅供教育局参考，谢谢。非常感谢我们副座所提出，当然 KPI 是一个指标，我们在努力进行式当中，随时可以针对于我们的财政以及我们做的成效去做精进的一个部分哦。我们在这边特别感谢副座的一个指导，谢谢。还有没有要发言？如果没有，我们再谢谢教育局，谢谢。好，下一个议程。讨论提案，第一案提案机关交通局，案由简呈制定台中市轨道建设发展基金收支保管及运用自治条例草案一份，进行审议，请交通局说明。副市长、副秘书长、顾问以及各机关首长，还有各位局长、各位媒体朋友，大家好。交通局大概补充报告，因为这个案子主要是针对本来在105年交通局有提出这个相关的轨道系统场站及毗邻地区的开发基金的收支保管及运用办法，可是因为后来在议会的时候，议会是要求我们要用自治条例来送议会审议，所以因为刚好这个轨道捷运绿线哦，明年要通车，然后后续的联合开发等等相关这些权利变换也可能在进行当中，所以我们赶快今年度也赶快启动相关这些自治条例的相关前期作业，然后希望今天在市政会议审议之后再送交我们台中市议会审议。那以上报告。
好，针对交通局的说明，请教各位同仁，有没有要提出指教？如果没有，我们就照案通过。通过之后，送请台中市议会审议。好，下一个。第二案，提案机关交通局，案由简呈修正台中市台中都会区大众捷运系统开发所需土地协议架构优惠办法第三条、第四条草案一份，进行审议，请交通局说明。交通局第二次报告，这个案子主要是针对本来就是因为我们这个台中捷运绿线有相关的联合开发，那当时候有定了相关这些联合开发的一些优惠办法。那因为去年的时候，审计处当然有针对相关这个办法之外给予优惠的部分，他有请交通局可能要针对某些项目再去做检讨等等，所以后来这一次我们也针对第三、第四条的部分做了一些调整跟修正，把过去可能没有考虑到这么周全的相关的文字的部分再考虑周全，所以这一次再送请市政会议来做这个相关的这个报告，那跟审议，那通过之后再移请法制局来做相关的发布。以上报告。好，针对交通局的说明跟这个提案，请教各位同仁。如果没有其他的指导，那我们就照案通过后移请法制局办理发布，谢谢。第三案，提案机关交通局，案由简呈订定台中市大众捷运系统车辆机具检修规则草案一份，进行审议，请交通局说明。交通局第三次报告。这个案子主要是针对我们现在目前的捷运系统的部分哦，因为依据大众捷运法第53条，就是大众捷运系统针对这个旅客运输、行车安全、修建养护、车辆的机具检修，还有行车人员的技能体格的检查规则，跟附属这些相关的经营事业等等，都必须要由地方主管机关去拟定相关的这些规则或办法，然后再报请中央主管机关核定。所以这个案子主要是针对我们的车辆机具检修规则的部分，我们当然定了相关这些说明，那也必须要经我们市政会议通过之后再报请交通部来核定。那以上报告。好，针对第三案交通局的一个说明跟第三案的提案，请教各位同仁。如果没有其他的指导，我们照案通过后，请依大众捷运法第53条规定，报请交通部核定，谢谢。第四案，提案机关交通局，案由简呈订定台中市大众捷运系统行车人员技能体格检查规则草案一份，进行审议，请交通局说明。交通局第四次报告，这个部分诚如上一个案子一样，是因为大众捷运法第53条的规定，所以针对这个行车人员的技能体格的检查规则，也必须要订定相关的这些检查规则的相关的说明。所以交通局这部分也已经提送相关市政会议来做讨论。那如果通过之后，一样会报请交通部核定。那以上报告。好，针对于提案四的部分。交通局的说明，请教各位同仁，有没有指导？如果没有，我们就照案通过后呢，请依照大众捷运法第53条规定，报请交通部核定，谢谢。电负案，案号电设01，提案机关社会局，案由卫生福利部108年度补助本局办理前瞻基础建设计划、清水区康郎社区活动中心耐震能力评估计划，其中中央补助款26万元，比例70%，本府配合款110,477元，比例30%，已由相关108年预算额度内调整容纳，合计371,477元整。前述中央补助款26万元，拟请同意办理先行垫付，进行审议，请社会局说明。好，副市长、黄秘书长、陈副秘书长、各位局处首长、各位区长，大家好。这个案子呢是卫福部他用这个前瞻基础建设计划来补助。那么因为中央卫福部这边的期程啊，那他要求要在108年完成耐震的能力评估。那所以目前我们这个预算本府的配合款已经纳入了本预算那么前述中央补助款26万，你请同意办理先行垫付。以上报告。谢谢。
请问各位同仁，针对第五案垫付案有没有其他意见？如果没有，我们照案通过，送请台中市议会审议，谢谢。案号电社零二，提案机关社会局，案由卫生福利部108-109年度补助本局办理前瞻基础建设计划、大里区东兴社区活动中心耐震补强计划，其中中央补助款108年度576000元，109年度134万4000元，共计192万元，比例66.76%。本府配合款823000元，已编列109年度预算，配合款不足部分133179元，将由本局相关预算额度内支应，配合款共计956179元，比例33.24%，合计287万6179元整。前述中央补助款108年度57万6000元，你请同意办理先行垫付，敬请审议，请社会局说明。好，社会局第二次说明。那有关这个垫付案呢，它的垫付金额是针对卫福部补助的108年度的款项57万6000元，那108年完成规划设计发包。那第二点呢，就是配合款中央的同意编列在109年度。第三点，那配合款不足的部分呢，我们会争取109年本局的相关预算。以上报告。好，针对于社会局的说明，针对于我们这个提案六。请教各位同仁。好，我们照案通过后呢，送请台中市议会审议，谢谢。案号电社零三，提案机关社会局，案由卫生福利部108-109年度补助本局办理前瞻基础建设计划、大里区树王社区活动中心耐震补强计划，其中中央补助款108年度60万元，109年度140万，共计200万元，比例62.81%。本府配额款858000元，已编列109年度预算，配额款不足部分326026元，将由本局相关预算额度内支应，配合款共计118万4026元整，合计318万4026元整，比例37.19%。前述中央补助款108年度60万，你请同意办理先行垫付，敬请审议，请社会局说明。社会局第三次说明。那这个案子跟前面一个案子是一样的性质，那它也是针对卫福部补助的108年度的款项是60万，那108年完成规划设计发包。那同时呢，这个配合款中央同意编列在109年度。那至于配合款不足的部分呢，我们会在社会局的这个预算之内来编列。好，以上报告，谢谢。好，针对这个案子，请教各位同仁，也谢谢社会局的说明。我们照案通过后呢，送请台中市议会审议，谢谢。案号电经零一，提案机关经济发展局，案由科技部中部科学工业园区管理局108年度补助本府办理108年度强化区域合作推动中南部智慧机械及航太产业升级计划地方链结型，其中中央补助款1300万元，比例50%，本府配合款1300万元，比例50%，由108年度产业发展基金预算额度内调整及办理超支并决算支应，合计2600万元整。前述中央补助款1300万元，你请同意办理先行垫付，敬请审议，请经发局说明。副市长、副秘书长、各局处首长、媒体先进朋友，大家早上好。这个案子主要是由中央科技部中部科学园区管理局的一个办理一个108年度强化区域合作推动中部智慧机械及航太产业升级的计划。那它一共是2600万，中央1300万，地方1300万。因为没有来得及108年度的预算，所以你先准予垫付。在109年的时候，额度里面调整办理超支并决算，敬请审议，谢谢。好，各位同仁，针对这个案子，请教各位。我看到罗局长一直点头，谢谢。那我们照案通过呢，送请台中市议会审议，谢谢。案号电建零一，提案机关建设局，案由内政部营建署108年度补助本局办理提升道路品质计划内政部，其中中央补助款1176万元，比例49%，本府配合款1224万元，比例51%，合计2400万元整，你请同意办理先行垫付，敬请审议，请建设局说明。
主席、副市长还有副秘书长还有各位长官，建议你这边报告，这个案子是本局向内政部营建署申请的前瞻计划，办理台中市五七区文昌路文华街道路改善工程，总共经费是2400万，那中央补助的比例是49%，那地方配合款是51%，那拟请准予先行垫付是109年度的追加预算完成程序后，再办理账务转正。以上报告。好，请教各位同仁。谢谢。那我们暂通过，送请台中市议会审议。谢谢。临时动议。请教各位同仁。好，那我们如果没有其他的意见，我们今天会议到此，谢谢大家，谢谢。